好，来，现在我们开始啊、今天的协商啊、哦。那么有鉴于啊、行政院送来的第一期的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特别预算啊、哦，那么应该到立法院来啊、备询，率同相关部会来备询。但是从昨天到今天一直都没有办法上台，所以刚才特别啊、邀请十点啊、哦，请各党团啊、来进行协商，后续大家有什么想法啊、哦？那么现在国民党党团是没有到场，不过我们也希望啊、其他的三个党团各自表示一下意见啊、看能不能为了国家社会、为了人民，我们善尽当立委的责任啊、哦，好好的来啊、针对预算的内容来审议。哦，那啊、基本上啊、有审议才能够确实为人民看紧荷包啦哦，所以我们现在啊、就请各党团表示意见啦哦。那现在是哪一个党团要先讲话？好，来，好来，请啊、亲民党李总召。谢谢院长啊、哦。其实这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表达我们的立场就非常清楚啊，因为这一次的预算里面，我们看到了就是说总共有65个指向哦，那65个指向其实它的量是非常的大，到前天晚上哦，昨天一天嘛，前天晚上到晚上送到党团来的预算书哦。其实用一台推车恰好装得满满的，那其实立法委员就是说，当然就是针对行政院提来的，我们是站在监督立场，我们就必须要针对它的内容，必须要详细的去研究。现在也不是说你行政部门提来的预算书问题有多少不知道，那哪些是合理，哪些是不合理，这个本来就是立法院它的一个监督的立场。可是你要有立法委员的监督立场，你就必须要给立法委员有充分的时间来去看资料，这是最基本的原则。所以昨天在谈话会的时候，我也讲过类似的问题，今天我也重申再一次，你必须要给所有的立委，不是只有哪个党团，113个立委有充分的时间来去钻研这一次提出来的所谓的我们的这个预算书。那依照这样的量哦，我长期的一个经验哦，坦白讲，一天两天是不可能啦，我们没有人那么天才的。那我们尽量把它压缩，也要5天啦。哦，这是我的判断，这才叫做合理的一个时间。所以我们的立场很简单，你只要给一个5天的时间，大家好好的去把针对这个预算书去做一个检验。然后我们才有立场来去咨询行政官员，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这个就是也是执政党也比较不喜欢的，就是说我们所谓的母计划，就是说你现在我们已经确定7月7号已经确定了，我们现在的新的前瞻计划是4年4200亿，那你必须要把4年4200亿的核定计划，行政院我这4年4200亿，我准备要怎么做？你的大项要出来，然后大项出来以后，才有下面的延伸的所谓的现在看到的第一期1089亿，这是爱安内来的丢。所以同样的时间给立法委员，然后也同样的时间也给行政院，然后你针对你这一次送来的部分，你再去 review 一次，因为他这里面包括他在网上面不时的在更正。我有在看，还有在更正，所以这表示一细纲要去编这个，其实他也很急，我也知道他有时间压力在，因为第二会期9月1号就要到，所以他行政院也很急啊，立法院这一边也很急，所以尽量算出他的空间出来，把这个空间挪出来，让立法院这边有一个很合有适当的时间。能够来好好的针对内容来审查。现在我们坐在这边要的就是
一个真正的好好的严密的审查，做好我们立法委员的职权职责，这个都是大家基本的共识啊。既然要好好的审查，要做好立法委员的职责的话，那就预算书你就必须要好好的去看，啊，不然你要怎么去指责啊？相对的，你行政院也要提出一个更好、更完整的内容进到立法院来，啊，这是互相的嘛。所以我也是建议，有这样子的一个时间跟空间的话，那自然而然就可以好好的来跟国民党来谈嘛。好，来，后来请徐总召。这边要先谢谢院长了哈，因为我们昨天晚上，请院长这边来召集协商，我们主要担心就是说今天早上继续打，好，那显然这个情况还是发生嘛，好，那从时代力量党团立场，我们真的是希望说透过院长的报告，我说林权院长的报告还有答询，真的把我们觉得预算中有很多的问题，好，可以指出来，那甚至我们在协商条例的时候也有就责啦、退场这些，是不是有这个区段征收的问题？我想这都要院长来回答了。好，所以我们基本的立场跟亲民党的朋友很一致，就是说我们希望有一个实质审查的空间。好，那我也会觉得说这是院长的职责了。好，所以希望院长能召集这样协商。那今天也很高兴院长召集，因为我会觉得说，要让外界认为说，除了议场上这些纷乱之外，院长也努力想要有一些可以讨论有进展的空间了哈。那其实刚才亲民党朋友或是我们之前在议场里面听到国民党的委员，他们最多的抱怨就是时间不够，好，那或是资料不足，那甚至那我会觉得说是不是违法，这个哈，我觉得是见仁见智。那另外就是说，这个法不是我们几个礼拜前才通过哦，不是几个礼拜，几天前才通过的。好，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是不是有可能我们执政党的朋友这边或行政部门能有个清楚的表态，就是说啊，如果真的是时间不足，如果是资料不够，好，愿意补，好，那是不是总质询的时间，不是总质询啊，我们的院长报告跟答询的时间，是不是可以延到礼拜一？因为我看目前院会的状况是不可能有进展的。啊，我觉得外面外界大家比较担心的是说，林权院长一句话都不用说啊，这个预算就复委了，到委员会。那我想委员会的状况也不会乐观。好啊，最后这么一个大家都关心，社会舆论讨论这么多啊，最后是这样的方式过。那我也要讲，好，这样过其实对行政部门也不一定好。因为这样没有正当性，所以我是认为说，是不是可以把总质询的时间延到礼拜一，不要今天就说啊这个休息啊，没休息之前就让他这样子直接复委过了。我觉得外面虽然看到立法院很热闹，可是后来过一两天冷静一点也会想说啊，一个答询都没有，这样的预算就过了，就复委了。我觉得这个也跟立法院新国会形象不合了。所以这边就是恳请，就是说院长跟执政党这边是不是有可能跟行政部门建议，甚至如果行政部门可以的话，他其实等一下也可以来表态一下，就是说他们是不是愿意。因为我的意思说，我当然知道这里面很大的困难是国民党党团的态度，这个我完全知道了解，这个现实状况我完全了解。可是如果是这样火车硬撞下去，那个结果都可以推论出来，而且我觉得这个结果对国会也不好，对我们所要达到实质审查效果不好。好啊，可是我想我们这个画面我们这边在进行，是可以让社会知道说其实院长这边也在努力让这个议事可以有一些进行的空间。好，那我当然知道行政部门会担心时程的问题，可是我是觉得说，是不是可以请行政部门有一个很清楚的表达，说如果或执政党团这边如果礼拜一有可能让整个答询顺利的进行的情况之下，是不是可以把院长的报告、林权院长报告跟答询移到礼拜一，延到礼拜一？好，啊，这时候空间跟刚才总召这边讲空间的问题，时间的问题，或许可以获得一点点的解决。好，啊，其实我们时代力量党团现在都努力在准备，希望能有这个机会能问院长，甚至部会首长。好，啊，我当然知道，如果说国民党不愿意，好，可是我觉得这可以让社会知道说，
我们苏嘉全院长这边努力了，行政部门这边也退让，那执政党党团也觉得说不一定是要用原来这个方式来进行，好，其实也有一个空间出来。那如果国民党党团还是不愿意，那我觉得这个责任就在国民党这边。好，那我当然知道国民党现在人不在啊，我们这样讲他可能不适当啊。好，可是我会觉得说，是不是也可以请行政部门有个清楚的表态？好，我当然知道请林权院长上来是不可能了。好，可是我是觉得说，他的发言人或是秘书长可不可以上来讲说，他们也其实愿意做这样的动作？好，因为我会觉得说，当然我们前面也提到说啊，是不是请柯总召跟国民党总召？可是院长你也拿到那个单子嘛？现在国民党不是总召讲算，他们有他内部的问题，那我们也不予置评了。好，可是我觉得这个社会形象要做出来，要让人家觉得说，我们是希望真的有个实质审查在进行。我相信社会对前瞻有很多意见，很多人也希望透过我们的嘴巴把这些意见表达出来，要林权院长来回应。好，我了解。好，来。院长，各位同仁，我想我刚刚听清楚了这个亲民党李总召还有这个时代力量徐总召的意见，那我在这里表达非常清楚，我们这一次审特别预算是依照预算法的规定，它的程序有三个，第一个就是预算送进来，第二个就是院长行政院长必须来报告并接受质询，第三个就是交付审查。所以如果能让这个程序顺利进行，我们执政党都愿意，甚至我们在之前的过程当中我们就去协调林院长，林院长也表达了非常清楚，这两天质询如果到晚上他都愿意没有问题，那表示态度非常清楚，就是我们认为说立法院的职责就是应该认真的审查预算，这才是正当之途啦。哦，那现在唯一的问题是什么？包括刚刚李总召所提的、徐总召所提的问题，不在执政党身上，问题也不在行政院身上。现在你提说周一延到周一，执政党当然可以接受啊。如果周一可以顺利进行，但是国民党肯不肯啊？国民党接不接受？因为我们侧面听到的消息，国民党是最好像刚刚徐总召讲的，最好像下面那种场面他们最喜欢。那甚至连交付审查，他们也要继续用这种场面。那这样的。这样的责任应该执政党来扛吗？应该行政部门来扛吗？不是吧？哦，所以我想非常清楚的就是大家应该依法照这个程序一步一步进行，立法院的重点在于认真的审查预算。那刚刚李总召所说的这个时间够不够，哦，那当然我们也担心，如果时间不够，我认为说稍微往后延，如果后面的协商期可以不必那么久，如果他都同意的话，那也可以接受啊。重要是大家如何在针对预算里面好好审查，哦，所以这个以执政党的立场来讲我们都没有意见，哦，甚至我们执政党我们也不是完全护航，我们要严格监督啊，这个非常清楚。哦，那至于现在唯一的问题是说国民党昨天提出来四个诉求，说这个是违法编列，说要退回预算，我想这个大概两党在这里大概也不会接受这样的说法。那违法的内容到底是什么我们也听不懂，哦，因为他讲的第一个太仓促，这个也不会太仓促吧，哦，4年4200亿其实在每个书面报告都有提到，包括这一本的第六页都有提到，全部都有提到，哦，那第二个126册每一册都有讲得非常清楚，就是以4年4200亿的规模来编列，那11150页都非说明非常清楚，里面的细节内容如果大家看得很清楚，当然我现在也还没看完，我还没看完呢，啊，哈，啊，所以哎，公我清澈嘛，啊，所以现在其实重点在国民党的态度到底是怎么样。如果国民党愿意接受，我们执政党可以来认真协调，这没有问题啊。我们最重要的执政党要表达是，我们希望照法定的程序把法定的程序走完，那把法定的程序走完，而且大家要严格的监督预算，这就是立法院的职责。那如果国民党坚持不要，你说延到礼拜一再来质询，他说我也不要啊，那延后一个礼拜再来审查，他我也不要啊，他现在最喜欢的就是像今天这种场面啊。是啊，啊我嘛是啊。你那是要改我再来，包括老周也好，我也可以啊。我们
再去跟国民党沟通，因为要解决代志嘛。要解决代志，今仔日踮咧遮讲话，啊，结果恁两个去辩解讲解吼，这是够做代志啊。对对。我完全了解刚才李委员讲的啦，好，因为我们也都在现场啦，好，好，所以我的意思说，我们了解这个客观的现实是什么。那我们也当然知道说，因为国民党党团不在，我们不会有协商结论形成，好。可是我们是不是第一个？刚才李俊委员是不是代表民党党团的态度，就是说如果国民党愿意接受，对，好，对，礼拜一。那第二个就是说，院长是不是可以去协调到行政部门？其实行政部门也可以表态一下说，林权院长还是希望能上台报告，对，而不是说啊不上台报告这样最好。好，然后让，然后再来，我们当然就看国民党的态度啊。我也这边提，就是说这是我们的建议。可是如果最后国民党不愿意接受，我们当然知道这也不是我们可以控制的了。好，我相信我们也了解这个状况。就是说我还是趁这个机会跟院长还有跟各党团那边表态，就是说实质审查为什么重要？因为你如果真的进入实质审查，这个社会会觉得说我们真的是在运作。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如何形成另外一个形象了？好，我相信国民党也是非常理性的，他们不是疯狂的，就打人不是疯狂，因为他觉得这样有用。可是你如果做出另外一个可以做，而且社会也觉得这是正面的事情，我觉得他自然就会转向。我不是说他就非得这样，而我们如果什么努力都不做，那真的就按照这个情况来进行。这样子的啊，各党团提出的意见大概我了解啊，就是能够给各党团多一点时间，针对这些计划的内容更能够详细的来了解啊，然后好好的来审查啊。那么我们这样子的啊。第一我们今天的协商，因为国民党党团没有来，所以我们还是没有协商的共识。但是时代力量党团跟亲民党党团提出将院长的这个报告预算的特别预算的报告，以及率同各部会首长的列席备询，能够在下礼拜一一天。但是五天大概五天，因为你礼拜六、礼拜天、礼拜五、礼拜四到礼拜也大概五天了啦，大概也有五天了啦啊、哦。那如果礼拜一能够来备询，也大概有五天的时间了啦，因为你有礼拜六、礼拜天两天的时间嘛哦。今天是礼拜五，昨天礼拜四，礼拜四、礼拜五、礼拜六、礼拜日、礼拜一，哦，大概就五天了啊、哦。那如果可以没有所谓的冷冻期一个月啊，大家能够有共同的协商啦、啊、没有冷冻期这么一个月，那时间大家再怎么协商，我觉得执政党也可以回去思考一下啊。那我会找国民党的党团来了解一下，但是如果国民党的党团都不接受哦，那我们就按照议事规则来处理了，好不好？议事惯例、议事规则来处理了，好、哦。院长，来，我们已经通过的礼拜一就是委员会。只要协商哈、哦，大家有共识，这个都没有问题的哈、哦，这个没有问题的哈、哦，只要协商有共识。我们都可以跟大院会报告，要协商有共识啊，要不我们好好不好？我们那我们会来向国民党，我们来向国民党来探寻，如果愿意接受，我们今天就把协商结论全部写出来了，好，好不好？好，好，那我们就虽然没有共识，但是有方向，那我来努力看看呐啊、哦，来跟国民党党团来沟通一下。但是如果国民党党团坚持不愿意的话，我们还是要照议事规则来进行。我想这个党团都可以理解了哦，因为不然立法院整个国家是没有办法运作。好，我们的协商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好。